在这个中国好声音的这个整个歌唱的比赛的当中就掀起了一股好声音的浪潮。无论你到大街小巷、咖啡店也好你到哪里都好，妈妈 store 也好，都有人在讲我喜欢那个杨坤的我喜欢那个那英那个四朵花，哇，那个大队大家讲来讲去就是大家都在讲到中国好声音。但是中国好声音之前都有嘛，然后有第1集、第2集，为什么到第3集就大家非常兴奋起来而且在不久之前，我们教会还主办了这个歌唱比赛，Solid Voice， 它的 logo 也就是那个麦克风，那个中国好声音的麦克风，对吗？所以我们看见说呢，这个中国好声音那基本上呢，他们是在中国，他们就是有这样的一个综艺的节目，那就是找出呢歌声很好的人那这一次呢，他们总共呢找来4位的导师嘛，4位的导师你们知道哪几位导师？我们看一下投影一下，4位导师有没有？有这个齐秦嘛，对吗？还有狂风暴雨不是，给你们都懂比圣经背圣经还好对，还有啦，还有谁啊？这个漂亮的那英嘛还有呢这个杨坤，哇，你看到大家都会嘛那其实呢，对我来讲在整个团里面虽然有我们觉得对我们马来西亚来讲其中有在一个团里面，我们感觉有一点。尤其对我们基督徒，或者是马来西亚的华裔我们都觉得有一点点的所谓的骄傲了就是在其中一组哪一组杨坤组里面有4位的这个4位的歌手嘛，4强杨坤组里面那杨坤组里面呢有这个席间秋，有没有？有李文琪，还有呢姓陈的。什么名啊？陈永兴嘛，陈永兴就是马来西亚的华裔嘛，那马来西亚可以进到中国去唱这么好听的歌，哇，真的了不起虽然3个礼拜他落败了那还有的徐峰嘛这两个这个女生都落败了，剩下2个男生。但是呢，我觉得整个的这个中国好声音里面，我不知道可能。其他人去看那英的4朵花，看到很陶醉。但是对我来讲，我觉得在杨坤组里面呢，有2位，这真的是，对我而言，我觉得说这2位，而这2位呢都是基督徒。第一位呢就是16岁的李文琪，他唱的歌是比较梦幻式的。唱的好像你要进入那个梦境这样的情形。他从小呢，他就跟他父亲，在这个教会他们是教会长大。他爸爸也是一个音乐的创作者嘛，就是他之前已经有参加中国好声音了，但是这一次他比较可以挤进16强里面。他只是16岁而已，16岁而已很了不起我在教会的 Facebook 有播上去给大家看。然后另外一个就是马来西亚这个华裔嘛 ，Melody， 他名叫 Melody， 他也是一位基督徒他也是基督徒，所以那总而言之，我们发现在整个的这个比赛的当中身为一个好歌手呢，其实不单单是歌声好听而已，对吗？那我们现在稍微来看看一下，之前的一些，我就把它简介，让大家稍微认一下，到底什么是中国好声音，要不要？5分钟的录影，来大家看一下。第3季《中国好声音》特别节目《写实加油宴》，全国16强首次同台震撼亮相。他们是那英小2班的4强：张碧晨、陈冰、李佳格、刘明湘。今晚小2班4朵金花集体绽放，给你们好看。汪峰梦想班的4强：帕尔哈提、耿思翰。
李琦、王凯琪。今晚梦想班四强将震撼你的耳朵。杨坤、杨家将的四强：于峰、陈永新、李文琪、徐建秋。今晚杨门风采，敬请期待。齐秦狼之队的四强：秦宇子、张卓汉威、刘双双、魏然。今晚狼之队唱响队歌，为集体加油。我是谁？不要以为我很遥远，不要怀疑我的罪，每一句都让心跳跃。我们已经来到对的时间，对的位置，为什么不要做对的事？因为碰到火是我的早血，把自己刻无法专心。我就是火，不能被谁浇熄。你的爱是火，我的心是火，爱情就是火，我们就是火。你的爱是火，我的心是火，爱情就是火，我们就是火。有请《中国好声音》节目主持人华少。Pray you'll be alright and watch us where we go and help us to be wise in times when we don't know. Let this be our prayer when we lose our way. Lead us to a place, guide us with your grace, give us faith so we'll be saved. Find a place, guide us with your grace, give us faith so we'll be saved. Need to find a place, guide us with your grace, give us faith so we'll be saved.
我们看到说，当然没有办法每一首歌放出来，但是我是觉得说这个，我特别放这个，因为这个是马来西亚的华裔了啊，对呀、再加上还有是基督徒，而且他再加上在当场唱一首呢，这个圣歌啊，就是祈祷的 prayer， 我觉得这是真的是非常好听。虽然他落败，那我们再回来说，身为一个歌手啊，不但歌声要好，对吗？唱得好听，让人能够赏心悦耳，同时能够唱的，能够呢让人听得流出耳油，对呀，而且呢要咬词要很清楚，对啊，不是哇唱得好听，其实呢现在的歌星哦跟以前歌星不同，以前歌星你要咬词也很清楚，现在歌星他在唱什么你都不懂的哇，哦，他就根本不懂哦，对啊。哇，以前如果像孙燕姿唱的歌，以前这样的人是打不累啊，对吧？那可以卖唱片的。但是现在越唱越怪，就越多人买他的 CD， 有没有？不久前我听一个人说，他说以前不正常的东西，现在已经变成很正常；以前很正常的东西，现在你做，人家觉得你不正常。对。所以唱歌除了咬词要清楚，要有实力啊，实力最重要的还是呢，从你唱出来的歌词是否从你的歌声，就像刚才那个 melody 啊，陈永兴，就是他把他的歌声哦，从他的身体的语言。那再加上，如果这首歌有一个不是基督徒的来唱，又另外一种的感觉的，对呀，他就是，所以你发现歌真的是从你的内心唱出来的哦。那最主要就是说，你的整个身体、你整个歌声、你整个的灵魂、你整个的人，能不能够把这首歌里面的意思完全表达出来，完全表达出来。所以就好像英文说 ，has your message get through， 就是当你唱的这首歌的时候，你能够是否能够完全表达出整首歌的意思，不只是在唱诶。所以当我们在敬拜神，在台上唱诗歌都好，我们不只是把歌唱完，就是我们把歌唱的时候，是不是要能让人能够知道这歌的词的意思，不只是让他知道他有没有接受到你要唱的意思是什么，对吗？所以所要传达的信息有没有传到这个听众那边去？所以因做这个中国好声音，这3个星期中国好声音一直在我的头脑里面一直在转。那我就使我思考的另外一个课题，中国华人很喜欢的听的声音是什么？那现在我们要问回我们，既然我从这里拿到一些的启示，中国嘛，那我们基督徒，我们将来有没有回天国？我们要回神国。那么什么是神国的好声音 ？The Voice of Kingdom， 什么是神国的好声音？在天国里面，在神国里面，什么是上帝认为的好声音呢？什么是教会基督徒认为的好声音？怎么样的声音才能够让我们的上帝呢，赏心悦耳，甚至让神听得流耳油？OK， 能够把神国的信息呢，就是透过声音传达出去。那这是今天我们要一起来探讨的一个课题。我们一起来翻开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11节。好。那我们就是先来看这个新译本这里哦，他说呢，所以你们应该彼此劝慰，互相造就，正如你们一向所行的。那上面的和合本就是我们一般所看的和合本，他说，所以你们该彼此劝慰，互相先例，正如你们素常所行的一样。第二个slide，我们看一下英文，它是怎么说呢？这个英文 English Standard Version， 这个英文的标准版本，他说 ，Therefore encourage one another and build one another up, just as you are doing。那我们再看，另外就是这个 King James Version 比较古旧的英文，他说
Wherefore comfort yourself together and edify one another, even as also ye do。那我们看到说呢，这个经文里面，其实这就是保罗在当时在帖撒罗尼迦教会写的这本帖撒罗尼迦前书，他就是在当时要劝勉信徒，要很警醒的等候主耶稣再来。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你会身为一个基督徒，你稍微有持续去读圣经，有去祷告，有去注意世界所发生的事情，那我要告诉你，其实现在末日的时机已经到了。那在2000年前的时候，耶稣也说末日已经到了。但是呢，2000年的末日跟现在的末日，我们其实已经走了，越来越靠近了。那你讲，哎呀，2000年前讲嘛，现在也是2000年后也是末日。那其实呢，我们所要来看的一件事情，就是在圣经里面讲了，末日呢，耶稣一来的时候已经是末日的时期，而我们现在正在走向末日，走向耶稣再来的时间。所以呢，有一句话我们这样讲，就是说 already but not yet。already 就是已经，但是还没有完全，对哦，就是已然而未然的意思，就是末日已经来了。所以你发现圣经有讲了，末日有什么征兆啊？末日啊，有就是国攻打国啊，民攻打民啊，有天灾各方面的东西。现在你发现，身为一个基督徒都不容易了。以前你在网上你会发现很多很多的这些的照片哦。当然照片里面你要去 screen， 有些是做手脚的，有些也不是做，有些是真的。你发现说呢，现在呢，我们要身为基督徒，会不会有一天我们在马来西亚也失去了成为基督徒的自由呢？我也不知道。但是我要告诉你，你一定要随时预备好哦，这事情有一天会来的，这是圣经告诉我们。但是呢，保罗最主要是在这里，他要指出主耶稣再来的基本的事实，就是说耶稣要来是一件圣经记载一定会发生的事情哦。然后呢，他有他这个所谓的突然性，就是耶稣要来。圣经说耶稣来呢，没有人知道了。但好像呢，这个强盗啊、小偷啊，他要来偷东西，他有没有跟人讲啊？Pastor Helen 哦，明天哦晚上7点哦，请你门开大大哦，我要进来偷你东西。有吗？没有，他是突然间他就来，他突然间他还有必然性哦。然后呢，以及强调呢，保罗强调我们，既然耶稣要来，既然你知道有小偷要来你的家，听说最近治安不是很好，那你怎么样呢？你当然就要很警醒咯，对吗？你就要很警醒嘛。以前哦，在我们那个年代啦，我们有这个rukun，对吗？的单个，对吗？哇，大家在一起的哦。现在呢，这个现在是有policing，玻璃性哦，就是很多人，那大家这种一种醒觉警醒的一种的必要。同时呢，保罗告诉同时的信徒，因为耶稣要来，因为耶稣来做什么呢？耶稣来就是他会把他的子民再一次的借走，然后他要审判这个世界。但是呢，他还没有审判这个世界之前，圣经讲说，他的圣徒神会先在他的选民里面来审判。所以保罗却告诉帖撒罗尼迦的教会说，讲话要很重要的，要很注意什么叫讲话，因为有一天我们所讲的话都要完全公开在上帝的面前。上帝有一天会问我们，那天某年某月某日2014年12月4号8点，你跟那个弟兄讲什么话？说没有啊，上帝我忘记了。神说没有，来 Roman 开 video 给他们看。哇，当时有一个天使叫 Roman， 开 video 给他看，2014年10月4号
8点钟在赞美教会后面厕所那边，人家进厕所你很不高兴，因为你没有办法进，哇，你就骂人这样，哇，甚至就放出来了。上帝的 CCTV 的那个 camera 到处都有的，24小时的哈。OK， 所以呢，保罗却告诉我们很重要。那第一，我们进入正题，教会呢是一定要建立起来的。耶稣还没有来之前，耶稣再来的时候，到处都要建立教会，所以教会去开教会是应该有的事情，教会去开教会是正常的事情，不是一件哎呦这么教会开教会没有，就好在个做父母的或者一对男女结婚之后生孩子你有没有觉得奇怪？哎呦，这么这个夫妻生孩子的吗？很奇怪，没有吗？哎，这就是结婚了，他们生孩子不是一个很奇怪的东西。所以以后如果赞美教会在开教会，就不要觉得很奇怪，为什么赞美教会开教会？没有奇怪的东西哦。所以上帝的心意就是要教会被建立起来，建立起来，教会是一个必然性 ，is a must 哦，这是必然的，一定会有的。那么有学者说呢，就是 scholar 学者说，他说末世就是教会的底，教会的底，教会的底。如果呢，就好像一个人做生意，如果他没有本钱，他不可以做生意。对呀，你做生意你要装修啊，你要有一点的本钱买货才可以做生意啊，对呀。所以教会为什么要教会建立起来？为什么教会要去开教会？为什么基督徒要过的圣洁的生活？乃是因为耶稣要来了。如果耶稣没有来，今天的基督徒我们大概都可以很 relax 嘛，对吗？倒不如我们不用来教会，就是听讲道，回去看中国好声音直播不是好咯？对呀。但是因为我们耶稣要来，所以我们身为基督徒，有一天我们要向神交代，我们要向神交代。所以呢，教会就是为末世而预备的，教会是为末世而存在的，所以教会在神的当中必然要被建立起来。所以保罗就在这里告诉帖撒罗尼教会说，现在我们已经进入了末世，所以因着我们要预备耶稣再来，所以身为教会的牧者啊，或者是基督徒啊，牧师就要训练弟兄姐妹更加追求神。弟兄姐妹就要怎么样呢？在受训的情况底下之后，他们要去传福音，要把人带来相信耶稣，所以教会才会这样的建立起来，好叫有一天耶稣来的时候，这些人不会呢因着没有听到福音而被灭亡。哦，这是神的心。所以我们第一件事情看到帖撒罗尼迦教会呢，神给我们的就是很重要，教会一定要建立起来。第二，既然教会要建立起来，要建立教会有很多的方式。我们知道要建立教会，道要讲得好哦，要有很好的敬拜，大家都懂。你去参加教会成长的讲座，他就都有告诉你，行政要管理得好，组长啊宣告很好。但是有一样东西是我们常常忽略的，而且我们常常都不晓得，其实这个东西都是很重要的，我们没有去注意的。我们没有去注意，就好像你的太太每一天煮饭给你吃，到一个情形哦，你结婚10年之后，你也不知道，你就以为做饭哦，你回家饭就在桌子上这样。你看，有时候我们做孩子的哦，就是父母亲煮饭给我们，煮了这么多年，10多年了，但是呢，忽然间有一天哦，他没有空，没有煮饭的，怎么没有饭的？我们觉得好像他一定要煮给我们，没有嘞。他不一定要煮给我们的哈，所以我们这里也给我们学习一样东西啊 ，Do not take for granted， 就是你不要把你的父母啊、兄弟姐妹啊、妻子啊、丈夫啊当成理所当然的，理所当然的。那就是说呢，有一样东西哈是很重要，是我们没有注意到的，就是保罗告诉我们说，要劝勉圣徒，要用话语来劝勉。互相的建立，所以神国的好声音是什么样？天国的好声音就是
因为讲话要用声音嘛，对，讲话也可以用唱歌，这个，讲话有唱歌，声音这也是从唱歌出来，声音也可以从讲话出来哦。所以当保罗告诉我们说，话语无论是唱也好，讲也好，以什么方式都好，很重要的就是要彼此劝勉，互相建立，因为圣徒就是教会本身，所以当我们讲要建立教会的时候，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要用神的话语来建立教会。那么谁是教会？现在要问大家，圣经告诉我们什么？你就是圣灵的殿，殿就是教会，教会就是你，你就是教会，会不会很玄呢？哦，好像最近我们灵修哦，就家庭就是教会，教会就是家庭的意思，就是说，所以意思说，我们基督徒其实就是教会，教会也就是由基督徒所组成的。换句话说，如果我们要建立教会，就是要建立基督徒，建立彼此。所以难怪保罗在这个圣经里面，他就讲了这个经文，他就是说呢，我们要彼此谦慰，彼此就是说，我谦慰你，我鼓励你，你鼓励我，没有一直说。所以来到教会里面，没有所谓说只有牧师在台上讲道，然后当然不是每个人可以在台上讲道，但是呢，除了牧师来鼓励你，在私底下的时候，你也可以鼓励牧师。在小组里面，组长花了很多的时间预备课程来鼓励你，来帮助你。你私底下也可以用话语来鼓励你的组长，尤其是他们非常的需要。不要以为说呢，牧师不会生病的，牧师也生病的。本来我今天晚上可能也没有办法讲到了，但是没有想到说在6点之前哦。因为我有献出去叫同工我祷告，我深感觉就在不久之后，这个身体呢就开始比较舒服起来。那刚才你们在祷告，在后面在预备的时候，我整个人也开始舒服，开始不一样，感觉好像比没有生病更强壮一样。哇哟，可以打死几只老虎啊！感谢赞美主哦。所以你看我今天有没有生病啊？没有生病嘛，对吗？感谢赞美主。所以我们发现说，圣经这里他是说呢，我们要用话语彼此鼓励，所以要用话语彼此建立圣徒。当我们用话语彼此劝勉、彼此建立的时候呢，教会就建立起来了。好，我们来看一下，翻开你的圣经哦。哥林多前书14章3到5节，我们读新译本这里啊，投影上也有。他说，但那讲道的是对人讲的，使他们得着造就、安慰和劝勉；那说方言的是造就自己，那讲道的是造就教会。所以这里给我们看到有3样东西，就是说，如果呢对人说，有3方面，你要讲话的时候，你要造就他，你要安慰他，你要劝勉他。那如果我们用方言祷告，如果一个人很伤心，你有没有办法去那边？比方说我们的 Sky D 是很伤心的，我去那边，我不但我还没有跟他讲，也没有讲什么安慰的话。你很伤心哦，咕啦巴拉巴拉巴拉，咕啦巴拉巴拉巴拉，咕啦巴拉巴拉巴拉，你很伤心哦，咕啦巴拉巴拉，他干嘛？牧师，我很伤心，没有讲几句好话，就把咕啦巴拉巴拉巴拉。讲方言是造就自己啦，对吗 ？OK， 所以但是呢，他说在讲道呢，就是造就教会。所以今天我在这里，我就是要造就大家。那第5节说，我愿意你们都说方言，但我更愿意你们都讲道。当然保罗也讲了我们的心意，我们也希望说很多人都可以起来讲道哦。OK， 因为呢，那说方言如果不翻出来，使教会不翻出来的话呢，如果不翻译出来，使教会得到造就，就永远不如那讲道的。所以他这个和合本说，若不翻出来使教会被造就，那做先知讲道的就比他强了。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里，
做先知的功能是什么？当我们讲到先知的时候，第一件事情你以为说哦，先知的这种那种很属灵、飘飘然那种，就是哇某某先知，不是先知圣经的意思是说就是讲道叫先知。因为在讲道里面，我们会把神的话语预先告诉你，我会告诉你哦，耶稣要来。那当然有先知也会说，神也给他有一些特别的功能，他预先知道一些事情来劝勉大家。所以讲道是什么呢？讲道就是说出话来，说话或说预言，然后讲道要用口把话说出来。讲道是把要口把话说出来。那讲道的功能与目的是什么呢？讲道是用话语、用口把话说出来，而所出来的话语的目的呢，必须是造就教会的。所以在小组分享也是在讲道，在聚会牧者在分享也是在讲道，在任何的场合做一个基督徒，神要我们抓住这个重点，无论你讲什么，你都是要带着是要来鼓励、建立、造就人，这个是很重要的。好，那我们来看哥林多前书14章12节，他这里呢和合本说，你们也是如此，既是切慕属灵的恩赐，就当求多得造就教会的恩赐。那因为之前有很多的恩赐啊，有医病赶鬼啊，信心的恩赐啊，先知的恩赐啊，讲预言的恩赐等等的恩赐等等，我们都很希望可以得到。但是保罗却告诉我们说，如果你很想得到恩赐的话，你应该求一些的恩赐是可以造就到教会了，那就更好。新译本说，你们也是这样，你们既然热切的渴慕圣灵的恩赐，就应当追求多多得着造就教会的恩赐。所以我们看见说，基督徒圣徒之间彼此说出话的时候呢，就是我跟另外一个基督徒讲话，另外一个基督徒跟我讲话，里面的目的就是要来造就教会，就是要造就教会。所以说话呢，就变成建立教会一个很重要的武器。当你还没有知道讲话可以来建立教会的时候，你就奇怪，我是讲话可以建立教会咩？建立教会不是奉献钱啊，还是去传福音啊，把更多人带来教会啊？是没有错，你可以把很多人带来教会，但是有一些弟兄姐妹，他们用话语去拆毁教会，别人就是很开心的信主进到教会来，但是因为你讲的那几句话没有造就到他，拆毁他，然后因着他这样听了受伤，他离开教会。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现在神给我们的恩典就是一直把人带来教会，把人带来教会，把人带来教会，教会的门一直打开。但是如果我们讲的话不造就、不鼓励人，就等于你在教会开了另外一道门，来这里进，后面走。所以很重要。所以天国的好声音是什么？就是一个能够造就教会的好声音，也就是要讲出造就教会的话，讲出造就教会的话，也就是把教会建立起来。亲爱的弟兄姐妹，当我们一直讲建立教会、建立教会、建立教会的时候，很重要的话是一个很重要的武器。当你还不知道话是很重要的武器，建立教会的时候，魔鬼早已经知道了。所以魔鬼就是要使你的思想污秽，使你的整个概念观念出现问题，使你讨厌人。当你讨厌人的时候，你会不会讲好话？哇！如果我很讨厌那个人，会讲哇，弟兄，今天哇，你很 handsome 哦
handsome 什么呢？丑到要死，里面都这我们就会这样讲，对呀，对呀。你不会从你的心想什么呢？就外面就讲什么出来，对呀。那我们刚才说呢，魔鬼撒旦他会用很多的方法扭曲人，放一些不好的思想给你，对那个人的印象不好，所以你对那个人印象不好，你讲什么东西呢，就对那个人有不同的看法了。你讲的话是咩？他人这么老实咩？我才不相信啊！你看啊，这个就是魔鬼，他会引诱你去讲不好的话哦。我讲不错，那个弟兄今天很早到，哪里早到？已经迟到了咯然后所以你看，讲话很重要，对吗？讲话是可以造就、可以鼓励的。第三，话语的使用，我们怎么样使用话语？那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11节，刚才我们读他说，彼此劝慰，互相建立。新译本说，彼此劝慰，互相造就。换句话说呢？彼此谦慰的意思，彼此刚才我们已经讲了，彼此 one another 就是自己领受之后，然后再把你所领受的给出去。那今天如果你领受到一段很好的话，鼓励到你的，你拿到了，然后呢，你要怎么样？你要分享出去。哇，感谢神哦！今天早上我领受到。上帝的话语我得到帮助，所以今天我就跟你分享，所以你发现一个基督徒是这样的，你领受到什么，你跟人家分享。所以一个人如果他很难传福音的人，换句话说，这个人他很少从神那边领受到话语，所以他没有东西可以给。所以，如果一个人常常有讲见证的话，常常有分享出去的话，神也知道这个人很愿意分享神给他的话，神会一直给他，一直给他，一直给他。但是人的想法就是说，我一直给了我就没有了，我一直给了我就没有。但是神的方法 ，God's principle 就是你越给出去，我越给你；你越给出去，我越给你。你敢给出去，我就敢给你。但是人的算法呢，就是我越给出去，我越没有；我越给出去，越没有。话语的原则也是这样，从神的话，你愿意分享，你愿意去讲见证，愿意去鼓励人，神就越造就你，你越得以建立起来。因为当你去分享讲一个鼓励人话的时候，你看到那个被鼓励起来，你这个人是不是也被鼓励起来嘛？对吗？你不可能哇，那个人得鼓励，然后你越来越软弱，越来越软弱，没有的，不可能的嘛，对吗？圣经不是这样讲啊。所以，然后第二就是互相建立，互相是什么呢？就是彼此一个人对一个人 ，one another， 就是建立的原文原文的意思就是建造 ，build。那新译本把它翻译成 edify， 就是造就。那这里是讲到说话语它主要呢，当我讲一个话的时候，我不只是，比方说，这个弟兄他需要得到鼓励的，但是呢，我就讲了一个话，你这个人没有用的啦，死性不改的啦，没有药可以救你的啦。你以为当你这样讲的时候，只是向他的身体讲话吗？没有，因为话讲出去的时候，它可以进入到他的灵里面去。而当我们华人讲的灵的时候，是包括魂跟灵，因为我们人有3方面，就是灵、魂、体。体就是我这个身体，有些人是很强壮，有六呼肌也有，但是我没有，我有独蓝就有。OK， 还有些还有就是魂。什么是魂呢？魂不是我们华人所谓哇那个鬼魂飘来飘去的话，不是。魂就是指我们的思想、我们的意志、我们的情感。情感就是你相信了之后，你会
会很伤心，会哭，会有感觉，然后别人伤心你也会受影响，别人开心，你做一个蛋糕给别人吃，别人吃的很开心，哇，吃的很舒服，那你也做的人也很开心，因为你有情感嘛，对吧？思想就是说一个人会思考，所以当我们讲一个人不鼓励、不着急的话的时候，你会想到第一件事情会影响到他做决定。影响他的意志 ，his will， 他会想是哦，本来我还想要做一个好人，但是这个弟兄讲我是没有用的人，所以我就决定我不要做一个有用的人。那思想就给他写的说，都没有人看得起我啊，为什么我们要做这样好呢？对呀，思想给他变成，然后情感，你看那个人跟我讲话的时候，都一直讲我没有好，所以我真的可能是没有用的人。当他这3方面思想、意志、情感受到打击的时候，你觉得他的灵会被提升吗？绝对不可能，灵没有办法被提升，没有办法提升。圣灵可以在里面帮助我们哦，但是呢，有时候我们经常讲，圣灵是我知道，神很爱我，但是你看每个人都讲我不可爱，对吗？你整个人就一这样就这样。就软，越来越软了。人长高都越给人讲就越矮，对吧？所以你发现说呢，讲话讲到造就的时候，就是指到灵性的建立。所以你看到讲话那个能力的存在。曾经有科学家这样讲了，我不知道是不是这样。他说你可以做个研究，拿一个植物哦。摆在面前，然后每一天骂他没有用的植物啊，长不高的植物，这个太阳也不要晒你，我也不要给你水分，你看呢？他说这个你跟一个讲哇你很漂亮哦，哇你越来越长越来越高啊。他讲你这样做练习哦，可能个植物也会哦，一个好的方面，植物好像长得比较茂盛，那个整天讲他没有用，那个植物也会。很快就枯竭的，但是是不是这样我不懂。但是呢，我绝对人是这样的，你试试看一下。如果你明天回去一直讲那个没有用的老公，这个死老公，或者是你这样讲一下看，我跟你讲哦，不到1个礼拜还矮2寸了。但是呢。保罗在书信里面的建立，这个词至少半数以上是用来指信徒造就别人或造就教会的意思。所以换句话说，保罗说，当我们讲话彼此建立的时候，就是我们要去造就人，就是造就教会。所以可见保罗在这里强调的就是要求圣徒们。把自己所领受的好处，福音的好处，从福音得来的安慰、劝勉的鼓励，然后再把自己从福音的信息里面领受的好处，透过话语，透过你讲话分享出去。最主要的目的就是用来造就弟兄姐妹，造就教会的信徒，让他们的灵性可以得建立起来。所以当我们讲神的话语的时候，就是要看到这个人的灵性被挑旺起来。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你可以看到讲话语的功能是那么的强大。所以而且圣徒们要互相1对1的这样做。那一个人当我鼓励你，如果你没有反应的话，我鼓励你久了，我也会怎么呢？也会软的喂。对吗？你如果我今天跟你讲，然后你想象了每一个拜六、每个礼拜天我来这里讲，我在这里讲道啊、跳啊、又唱啊，是大家阿门吗？大家阿门的时候还看着我，阿门吗？如果今天晚上结营的领得很好啊，对吧？哇，这又跳又唱，大家一起来唱。你看，他可以最多给他顶3个礼拜1个月啊，
第5个星期还跟你讲，牧师我不要带诗歌了，没有一个人我叫他们跳，没有一个人连机器人，如果我讲哦，他可能还会动一下，连人都不会动嘞。我跟你讲，所以鼓励就是当我鼓励你的时候，你也要鼓励回我啦。这样我们有一个互动，有一个互相，所以圣经才很重要，说互相一个对一个，一个对一个。那这个带出个什么观念呢？就是说在教会里面有势力，有领袖啊，有组长啊，有这些人，他们一直在付出，他们也希望弟兄姐妹组员也能够一起的鼓励他，跟他一起配合。他说：“来，我们来玩破冰游戏。”大家做大家的。你可以想象，有一次我就去一个教会讲道，我在这里讲到很火热，他在下面看报纸我真的很想去拿个报纸跟打下去他的头。那借力当然不是我们教会弟兄姐妹不会这样感谢神。那借力圣徒。也就是建立教会，所以以弗所书第4章29节说，他说误会的话语一句不可出口，只要随时说造就人的好话，叫听见的人得益处。那你看听见的人得益处，怎么样的话可以给他听见的人得益处呢？就是一句的坏话都不可以出口，却要讲适当的，所以讲话也要讲得适当，对吗？不要吃大炮，有些吃大炮，不要随便乱讲。你没有东西，你讲到有的话呢，变成口花花也不好，对吗？应该讲了就讲，应该有这样就讲我做得很好，鼓励他。所以要适当的讲的造就的好话。那当你造就的好话一讲出去的时候，听见的人就会得到益处了，他就会得到帮助。所以凡是对教会带来坏处的话，圣经说连一句都不可以出口。即使有时候你看到教会还是一些弟兄姐妹怎么样呢？一些你很想哎呦我好格拉嘛，有时候我们讲哎呀我很想要真的是要讲几句话就搞定他一下啦，就是说要在讲台上不可以乱讲话了所以我没有语言可以形容只要是你知道，只有符号可以形容。就是你想到有时候我们很生气，我们就很想讲的时候，就好像老夫子那个漫画那个老夫子要骂人就有加减乘除那个什么字出来了。有时候你心真的很想要骂那个人，你知道吗？因为他真的不负责任。但是呢，圣经却讲什么？连一句好话，连漫画的加减乘都不可以，要擦掉，就要把它擦掉，都不可以出来。为什么呢？因为以弗所书4章29节，接下来的30节、31节、32节，他有这样讲，他说：不可让神的圣灵忧伤因为你们受了他的印记，等候得赎的日子。一切苛刻、恼怒、暴戾、嚷闹、毁谤，连同一切恶毒，都应当从你们中间除掉。要互相相爱，存温柔的心，彼此饶恕，就像神在基督里饶恕了你们一样。所以他意思说，若我们从口说出一些使教会不好听的话，第一件事情，圣灵会很伤心。圣灵是一个很温柔的灵，如果我们可以讲到一些话，使到圣灵都会感到很忧伤的时候。OK， 请问一下，你们觉得我们教会的年轻人里面，哪一个是最温柔的姐妹？年轻人谁是最温柔的？
S 的街假设说，好像 S 的很温柔。哇，如果你弄到 S 的也会，妹啊，Joyce 啊，你睇起地啦。哇，我跟你讲哦，连这么温柔的人，我们都会弄到他很伤心和流眼泪的话，你会是不是很糟糕？你看，连圣灵哦，这么温柔的圣灵，我们都会弄到他很担忧的话，那你说我们是不是很糟糕？那怎么样可以弄到圣灵很担忧、很伤心？就是从我们的话。所以弟兄姐妹，当我们要讲话，讲到一些如果不着急的话，你要知道哦，圣灵会很伤心，圣灵会很担忧。哦，所以保罗在这里的教会观，就是要每一个的基督徒、圣徒要有一个义务，就是义务，就是你应该要去做的，要用话语去造就其他的教会的肢体，而且要彼此接纳、彼此饶恕。这个饶恕不是口头上的饶恕，而是向神透过基督所显现出来的那种的饶恕。有些人讲我饶恕他了，牧师，我饶恕他了 ，but I forget，他说我饶恕他了，我饶恕他了，我真的饶恕他了。但是牧师，如果可以吗？不要提起他了。那你说这样是饶恕吗？没有，那只不过是把那个垃圾啊扫在那个 carpet 的下面而已嘛，对吗？下面还有蟑螂、蜈蚣，什么都在里面。所以有时候弟兄姐妹，神要我们怎么样 ？Forgive and forget， 要饶恕，真的就把它抹走、忘记了。所以耶稣基督也对我们一样，所以哪一种的饶恕呢？怎么样的饶恕呢？罗马书5章8节，刚才巴斯黑人也有读，他说：“唯有基督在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为我们使神的爱就在此显明了。”所以，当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你还没有出世，你根本不知道你这个罪人的时候啊，耶稣基督早早已经为你死了。那种接纳性的饶恕，就是说，那个人还没有得罪你啊，你就讲说：“哎呀，饶恕他吧。”意思讲你已经预备好，如果还要得罪你，你也不会很伤心，你都早已经饶恕他了。所以今天我们用我们的口，我们的好的声音，你是天国的子民，你有没有讲出神国的好声音呢？你有没有讲出天国的好声音？那如果我们没有讲出天国的好声音的话，我们其实呢也不小心没有办法建立到教会，教会也没有办法建立起来。所以我看到一个很健康教会成长的画面，有很多的牧师，我们常常在一起。他说陈牧师啊，我们知道你们都在建堂，我们也在建堂，然后我们彼此的鼓励一下。他说我们不要堂建好了，人却走了。他说呢，堂是建好，但是教会没有了。奇怪，堂就是教会啊，他所指的教会就是人啊。我们可以有教堂，但是不一定有教会。我们可以有教会，但是不一定要有一个教堂。那是什么意思呢？你可以有很漂亮的堂皇的会所、教堂，但是没有人，就是没有教会，没有人在那边聚会嘛。但是你有很好的敬拜的人、追求的人，也不一定要有个很好的教堂。我们也可以怎么样呢？但是呢，神还是很奇妙的。神就是要透过一个有感情、可以感动人、可以影响人的教会，就是我们。
在一个建筑物里面敬拜他，然后呢，透过人，透过这建筑物来荣耀他。所以，建一个教堂，建一个会所是没有错的，因为当人怎么知道基督徒在哪里？哦，在那个教堂，而那个教堂很活跃的，什么都很多活动的，而且哦，什么都有的。你去那边的，哇，生命会改变的。今天这些是怎么样会讲出来？透过话讲出来，透过话讲出来。所以，如果我们要看到教会被建立起来，我们真的要有天国的好生。今天晚上我要鼓励每一位弟兄姐妹，让我们从今天晚上开始，我们要立定心志，我们要一起来建立神的国，让我们要彼此的造就他的教会，讲出好的话，来使教会更茁壮、更成长，好不好？这时候我们请我们敬拜团上来，我们要一起来祷告，来回应我们的神。这时候，当我们的团队来到前面的时候，我要请每一位弟兄姐妹闭上你的眼睛。今天晚上，这个时刻是最重要的时刻。虽然信息话已经讲完了，但是呢，回应祷告也是整个聚会最重要的一环。所以今天晚上，我希望你能够在整个的聚会结束之后，才选择离开，让上帝有一段时间，神的灵可以向你来说话，来感动你，让他有时间可以来感动你，来帮助你。哈利路亚！哦，哈利路亚！好不好？这是我们大家小声的从你的座位站立起来。当你再继续站立起来的时候，我要你闭上你的眼睛，来思考今天。如果过去我们讲了一些话，我们过去也是应做别人的话伤害到你，我深感今天晚上在我们当中一些弟兄姐妹，你也很挣扎。可能过去你是从另外一个教会来的，转会过来这里，或者过去因为你在之前的教会有一些的伤害，一些的可能一些的弟兄姐妹讲了一些话，使你感觉到很灰心、很失望。今天晚上，神或者在我们当中的弟兄姐妹，我们作为基督徒，我们没有办法明白神所做的工作，他是很肯定一件事情。神设立这个教会，就是要鼓励、造就、安慰弟兄姐妹。但是，教会都充满着有软弱的人。今天在台上的我，我也是一个不完全的人，一个软弱的人。我也有我的弱点、缺点，所以我也有可能有时候讲一些的话、一些的举动，可能伤害到你，无意的伤害到你，或者在肢体语言上给你传出错误的信息，包括在教会的同工也好，组长也好，有时候我们讲的话都比较直接，伤害到你。今天晚上，让我们放下这一切，求神来释放我们，同心合意的把他的教会建立起来。哈利路亚！哦，哈利路亚！宇宙宇宙的中心，耶稣。